大家好，这里是阿浪。金庸是中国武侠小说的泰斗，他的作品影响了几代人，也成为了中华文化的瑰宝。然而，金庸的武侠小说并非一成不变，而是经过了多次的修改和修订，以求达到最完美的效果。在这个过程中，有些人物因为武功太高，或者与剧情不符，或者与其他人物重复，被金庸删除殆尽，从此消失在历史的长河中。这些人物有的是武林祖师，有的是江湖奇侠，他们的存在或许会改变金庸的武侠世界，也许会引发读者的无限遐想。今天阿浪就为你介绍这些被金庸删除殆尽的七大高手，你认识几个呢？第一位高手，石青子。提及石青子这个人物角色，恐怕知道的读者少之又少。石青子可是天龙八部里的人物，根据段正淳的说法来看，石青子的剑法称霸江湖，有东方第一剑的美誉。当然，石青子并非浪得虚名之辈，至少他触发了段誉的北冥神功，但内力并没有被吸得干干净净，还能反制段誉，着实让人匪夷所思。原著里是这么写的，石青子双手已碰到段誉的手掌，突然心头一震，适才所发的内劲便如泥牛入海，霎时间化得无影无踪，更觉段誉手上有一股极强的吸力，要将自己体内的内力硬生生地吸出。石青子足迹遍天下，生平见多识广，当下内劲一凝，双掌翻转，啪一的声响，击在段誉手背之上，摆脱了四掌的胶粘，段誉只觉手背上剧痛，似乎手骨也断折了，能够强行中断段誉的北冥神功，还差点将段誉的手骨打折。试问当时江湖有哪些高手能够做到？可惜金庸在随后的版本里彻底删除了石青子这个角色。第二位，达摩祖师。在最初的版本中，达摩祖师是金庸武侠世界的最高境界，他创造了九阴真经、九阳真经、易筋经和少林七十二绝技，共计75门绝学，无人能及。这些绝学涵盖了内功、外功、拳法、掌法、指法、剑法、棍法、刀法、奇门兵器等各种武学门类，既有破敌于千里之外的远程攻击，又有化解万千招式的防御手段，还有激发潜能的修炼方法，可谓包罗万象，无所不包。后来达摩祖师以这些绝学为基础创立了禅宗，将武学与佛法相结合，达到了武道的至高境界。他的武功之高令后世无人能及，也无人能窥其全貌，只有少数几个传人承袭了他的部分一念，继续传承禅宗的武学。在后来的版本中，达摩祖师的武功被金庸削弱了，他只剩下易筋经一门神功，而九阴真经、九阳真经和少林七十二绝技都与他无关，他的武功水平也只是二流，甚至达摩祖师也是活在别人的口中。这是因为金庸在修订小说时对达摩祖师的身世和创作背景进行了重新考察，发现他并非是南天竺国王的儿子，而是西域波斯国人，也不是九阴真经和九阳真经的创造者，而是北宋徽宗时期的黄常。少林七十二绝技也是由少林寺历代高僧所创，与他无关。金庸认为达摩祖师的武功太过神话，不符合他的写实主义风格，也不利于展现中华本土文化的魅力，于是将他的武功大幅度降低，使他成为一个普通的禅宗祖师，只传授了易筋经一门内功心法，而且还不是完整的，只有上半部分，下半部分则是由后来的六祖慧能所悟。这样一来，达摩祖师的武功就无法与其他的绝顶高手相比，只能算是二流的水平，甚至还不如他的弟子慧可和道玉，更不用说后来的张三丰、独孤求败等人了。这也让许多读者感到惋惜和遗憾，认为金庸对达摩祖师不够尊重，剥夺了他的光辉和荣耀。第三位，中原武士。当时达摩祖师在少林寺的般若堂中与各路高手比试武功，已挑选出能继承他的易筋经和九阳真经的弟子，在众多高手中只有中原武士能够和达摩祖师一较高下，他的武功是从中原武林中各家各派的精华中汲取而来，无招无式，变化无穷，令达摩祖师也不得不赞叹。他的身份和姓名都不得而知，只知道他是一位中年男子，身穿青色长袍，面容清秀，气度沉稳，不喜多言，只以武功说话。他的来历和目的也是个谜，有人猜测他是为了争夺易筋经和九阳真经而来，也有人认为他只是为了寻找一个对手而来。他和达摩祖师对决了36招，每一招都是惊心动魄，引得众人屏息凝神，不敢有丝毫松懈。最后他和达摩祖师同时收招，相视而笑，表示了彼此的敬意。达摩祖师问他是否愿意拜他为师，学习易筋经和九阳真经，他却摇头拒绝，说他已经有了自己的武学道路，不愿受他人的束缚。说罢他便转身离去，再也没有出现过。不过
金庸在后来的版本中将达摩祖师的武功大幅削弱，也将中原武士这个角色删除了，可能是因为他的设定过于强大，影响了武侠世界的平衡，也可能是因为他的存在和射雕英雄传的主题不太相符，影响了小说的整体效果。第四位，杨破天。这位杨破天是在《倚天屠龙记》的第二回中出现的，当时他是明教的教主，也是武林的一方霸主，他的武功是从杨过的黯然销魂掌和玄铁剑法中领悟而来，加上自己的创新和改良，已经达到了登峰造极的境界。他的性格是刚正不阿，忠义无双，深受明教教众和武林同道的敬重。他的妻子是一位江南名门的千金，也是他的青梅竹马，两人相爱至深，结为夫妻。他的妻子也是一位武林高手，擅长用一把银钩作为兵器，曾经和他并肩作战，抵挡了元朝的大军。不料他的妻子竟然和他的师弟程坤私通，背叛了他和明教。程坤是一位阴险狡诈的人，他的武功是从少林寺的易筋经和九阳真经中偷学而来，但是因为他的心术不正，所以不能完全领悟，只能发挥出一部分的威力。他一直觊觎杨破天的武功和地位，所以暗中勾结了元朝的高官，想要除掉杨破天，夺取明教的教主之位。他和杨破天的妻子暗中约会，被杨破天发现，杨破天大怒，与他们展开了一场生死决斗。他的妻子用银钩刺向他的心脏，他用玄铁剑挡住，却被程坤用九阳神功打中了后背，受了重伤。他用尽最后的力气，用黯然销魂掌打碎了他的妻子的银钩，同时也打碎了他的心脏。他的妻子死在他的怀里，他的眼泪滴在他的脸上，他的心也随之碎了。他的伤势已经无法治愈，他用玄铁剑刺向了自己的胸口，想要了断自己的生命，但是杨破天的武功太高，剑法太强，剑竟然刺不进去，只能在胸口留下一个深深的剑痕。杨破天感到了无尽的痛苦，武功也开始走火入魔。他用最后的一丝清醒写下了一封遗书，用以选择日后的明教教主，继续抗击元朝的侵略。不过金庸在后来的版本中将杨破天这个角色改为杨顶天，也改变了他的死因和身份，可能是因为杨破天这个名字太容易让人和杨过后人联系起来，而且他的设定和倚天屠龙记的主题不太相符，产生了一些剧情漏洞。第五位，耶律渊如。这位耶律渊如是在倚天屠龙记的第三回中出现的，当时他是明教的教主，也是丐帮的帮主，受到了两大势力的拥戴。他是一位英俊潇洒的青年，身穿白色长袍，腰间佩戴着一把金色的匕首，是他的兵器和信物。他的性格豪爽大方，仗义疏财，深得民心。耶律渊如的武功是从祖父耶律齐和他的祖母郭芙的武学中继承而来，又经过他自己的创新和改良，已经达到了惊人的境界。他的降龙十八掌是从耶律齐的降龙十八掌中演化而来，比之更加威猛霸道，能够以一掌震碎山石，以一掌破开江河。耶律家族的武学是从他的祖先耶律阿保机的武学中传承而来，是一种奇门遁甲的高深之术，能够掌握天地之气，变化无穷，令人难以捉摸。他将这两种武学融合在一起，形成了一种独特的武功，无人能敌。在倚天屠龙记的第三回中，当时他去少林寺参加武林盟主的选举，他在少林寺中与各路高手比试武功，展现了他的风采和实力，赢得了众人的赞叹和敬仰。不过他的敌人也不少，其中最大的敌人就是元朝的皇帝忽必烈。忽必烈一直想要消灭明教和丐帮，削弱他们的势力，巩固他的统治。不过不知道为什么，金庸在后来的版本中将耶律渊如这个角色删除了，《神雕侠侣》结束到《倚天屠龙记》开篇之间发生的这段故事也就彻底不复存在了。第六位，任无疆。任无疆是连载版《笑傲江湖》里的人物，金庸似乎想借着任无疆这个人物角色讲述千秋宫的今生前世，通过千秋宫里的宝藏，或许还能解开风清扬为何练成独孤九剑的鹅秘密。原著里是这么写的，凭一指哼了一声道，千秋宫去取宝，你白发童子要去千秋宫，世上还有谁敢跟你争的。岳不群听到这里向妻子点了点头，心道，原来这人便是白发童子任无疆，听说此人杀人不眨眼，出名的心狠手辣，只是近二十年来好久没听到他的名字了，却不知他便是杀人名医平一指的师兄，只是不知出于何种缘故。金庸写着写着再也没有提及千秋宫以及宫里的宝藏，而白发童子任无疆这个人物角色也跟着被金庸挥笔删除，否则任无疆的绰号唤作白发童子，他的武功必然能够碾压诸多武林高手。第七位，葵花夫妇。
《葵花宝典》是一本奇异的武学秘籍，其中记载了一种可以让人无敌于天下的武功，但是却有一个极为残酷的条件，就是必须先自宫才能练成。因此《葵花宝典》是一种阴柔的内功，但能够吸收对方的真气，反弹对方的招式，让对方自食其力，自取灭亡。而且在金庸最初的设定中，《葵花宝典》的作者就是葵花夫妇，丈夫葵想要练就此功，但是妻子花不同意，夫妻二人因此反目成仇。不过金庸在后来的版本中将葵花夫妇这个角色删除了，可能是因为他们的设定和笑傲江湖的主题不太相符，影响了武侠世界的平衡，也可能是因为他们的存在和笑傲江湖的主线剧情不太协调，影响了小说的整体效果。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我是阿浪，专注武侠解读。如果各位大侠喜欢我的视频，还请留下你的足迹，让我们一起讨论交流武侠世界吧。